各位朋友，今天呢，我要介绍的是，花莲市这里边的民宿。哇，花莲这边的民宿真的多的像蚂蚁一样，到处都有民宿。像这条街的话呢，我们看到就有，哇，这边有一家悠悠游民宿，然后艾米尔电梯时尚民宿，这里就两家了。然后这边又有一个家叫做蜻蜓文旅，蜻蜓文旅，这个是我们重点要介绍的。旁边又有一家紫藤花金色民宿，哇，就这里啊。然后前面还有一个福大旅馆，哇，福大旅馆就在前面那边，加起来这里就有四家了。这么一条街，这么大的大概短短50米的这样哦，连那个悠悠游民宿的话呢，大概是100来米啊，100来米的话呢，就总共有四家民宿，再加一家那个旅馆，真夸张，真夸张。这花莲的这个民宿啊旅馆的竞争真的是非常激烈。所以的话呢，你要提供非常的有水准的这个服务，还有装修啊，还有硬件设施的是非常重要，你才能够在这样竞争这么大的状况下才能够屹立不倒。所以我今天呢重点要介绍我们的这个蜻蜓文旅啊，蜻蜓文旅民宿，小洋房民宿，蜻蜓文旅小洋房民宿。为什么要介绍这一家呢？因为我在这里住了2个晚上，觉得很不错。这里的配套设施还有老板啊非常用心经营的这些硬件，觉得他们装修各方面都做的用料都非常的不错，很讲究，很用心。所以的话呢，就来跟大家介绍。Hello， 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。我们的大帅哥啦，看一下我们台湾的帅哥有多帅啊！这个蜻蜓文旅哦，这里啊，我住了2个晚上，所以我情不自禁的来介绍，因为实在感觉很舒适。很舒适，它那个装修啊，还有清洁度啊，还有一些配套啊，用料啊，都让我非常满意，所以我就拍一条片来介绍给我们的网友。谢谢。我想问一下哦，就是我听说你是帮朋友来在这里帮忙，然后呢，你本来是自己有正式的自己的工作的，对，但是因为疫情。所以呢，就整个公司都停止运营了。对。台湾这样的情况很多啊，以我所知道，有不少但是像你这样的话，完全他公司完全停营的话呢，也应该不是很多，因为有很多他是前段时间疫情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对，他们就会停薪留职，对，我们叫留职停薪那样。对，留职停薪。但是呢，像你们这样的完全的停止营运的话是很少的。那想问一下，你是从事哪个行业的？我是从事旅游业的。旅游业。然后我之前是在做导游，就是私人包车接待外国旅客，对，来台湾一日游这样，在北部这个方面。然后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外国旅客来台湾，所以就。暂时休息，放个长假。是。对。所以就来这边，因为你不是这边人啦，听说你不是这边。我是基隆人，对，我是基隆。我下一站就会到基隆。欢迎。是，那个期待已久了。那么像你们这样的行业，现在停的话呢，是无了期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结束这个疫情。应该还要再影响很大。对，影响很大。有没有觉得挺愁？一开始当然会觉得有点
有点失望，对啊，因为付出了一段时间，刚好慢慢稳定了，然后被这个疫情打断。对，你做了多久了？一年半，接近两年有。差不多两年了。慢慢上了轨道之后。上轨道，他就给你卡住了。对，瞬间过完年，然后什么都没了，这样子有点突然。一开始就是要适应一下。对，然后现在大概过了半年多了嘛，现在已经慢慢调之后，就是当放松嘛，就是来。来花莲或是其他城市走走，放松一下心情，啊、这样也好啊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学趁着年轻，不是经济压力很大的时候，对，可以随心所欲。对，刚好这个机会，然后发展一下自己有没有什么其他兴趣。还有直接交多点朋友啦。对，来到新的环境，就是也比较新鲜一点嘛。比如说直接交我啦。对，非常的有缘。是，然后呢，希望你们这个行业早点恢复过来了。对，希望全球都一样。全球的影响这一次真的很大。是，特别是你们这种对外的这个样的行业，所以真的是特别大。对啊，祝福大家早日脱离这个祝福全世界疫情的困扰。是。谢谢，那我介绍一下你们这边的一些测试试。今天，好，再说。OK， 拜拜。啊，那大家看一下这里的装修，真的很用心，材料啊各方面都是用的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算顶级了，已经，但是感觉是很不错的这些东西，这些材料用的，那个座椅啊、凳子啊，那个。桌子都是用的很不错的东西。啊，我们上去看一下这个房间。啊，这边的话呢，有这个老板的联系的 LINE， 还有手机号码。好，那我们先上去看一下这边。那房。这个楼梯全部都是用这个像木板一样的，但是感觉上好像是地砖的那种木板，不是真木。这样的木又有木板的感觉，然后又比较耐用。啊，这房间带大家看一下房间。啊，这位帅哥在这里帮忙，他整理的非常的干净。房间，像这样双人四人房吧，应该算是在台湾这边。昨天晚上我就是住这个房间的，他也是老板也是按照这个那个一个人的价钱来收我，他是才这样的房间才收我600多块钱，非常的超值，大家看一下。灯光用的都是非常好的这个材质的灯，灯光用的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不错。洗手间也是很大的，洗手间很大，洗手间非常的大，非常的舒适。装修也是用的很好的材料，灯光也是很不错，哇！我特别欣赏他的这个洗手盆，还有他的桌子。这洗手盆是非常的深，洗脸盆非常深，所以的话呢，洗那个毛巾啊，各方面都会是比较没那么容易掉下去，碰到那个瓷盆。选材都是非常的棒，非常的好。有些民宿是没有衣架，没有挂衣架的地方，它这里会提供。房间的窗户好多个，这里有3个窗户那么多，所以还有一个、2个，这边还有1个、3个。光线非常充足，而且非常通风，绝对不怕有肺炎的病菌残留在这个空气之中。
打开窗户就可以把所有的肺炎的病菌给驱除出去了。这是房间，非常棒，非常霸，这个房间非常的霸，非常舒适。凭着600多块钱就可以住到这么好的、这么样的水准的这样的民宿房间。二楼这边的话呢，还有个小冰箱供大家使用，还有饮水机、咖啡啊、茶啊、纸巾自己用、自己拿。这里是自助式的，因为老板他有好多的民宿在管理经营，所以的话呢，大家出入都是自助，而且你自己付钱，自己把钱投在那个钱这个一个专门是装钱的钱箱里边，你就可以离开。老板非常的信任人，不会说担心你不付钱。这里总共有4层楼。7、8个房间那么多。好，那我们先把这个房间先把它关掉熄灯，然后我们再出去。虽然这里没有什么海景啊什么那个啊，但是呢这里还是很不错的，因为房间的这个窗户特别的多。啊，大家，我只开了一个窗，没有开灯，还是光线还是可以的，不错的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这看这个房间就先看一个吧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些是那个叫做背包客房，背包客房价钱还会更便宜。啊，这里是自助式的，然后你。而我们还有什么这个可以用的那些设备啊？咖啡机是不是？对，咖啡机、烤箱。烤箱。是。这个是烤箱。对。这个呢是那个。气炸锅。做什么的？气炸。气炸锅就是，我也没实际上用过。对，它可以炸很多东西啊。哦、是炸什么？炸很多东西。就这边是烘烤烘烤的，应该是烘烤烤炉啊，应该是也是，是吧？类似烤炉的是吧？应该是可以，也是类似烤炉的呀。嗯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大家自助的给钱的，是防卫箱，这里有个防卫箱，所以的话呢，这个是王长社的老板是。用信誉在做生意，没有桌游跟啊，不担心你会不给钱啊。这个是什么？酒柜。哦，酒柜。对对对。这酒柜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有个吧台，所以如果需要的话，可以、哦、可以直接点酒来喝这样子。哦，对对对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可以坐在这吧台喝酒，大家。这个外面下大雨的话呢，就不要出去了，就在这里喝酒好了，喝酒聊天。像你老板也说，哎呀，什么时候有再过来的话呢，就到吧台跟我喝酒，很有这个人情味啊。那个，所以大家的话呢，来到花莲市区，就不妨来这里入住，真的是很不错的一个。民宿虽然不是很大，4层楼，呵呵，那个主要是非常的精致，非常精致，很用心的经营。谢谢。那我们这条片就介绍到这里为止了，拜拜拜拜，台湾的基隆帅哥，好，拜拜，好，就到这里为止了。